蒸蒸日上，今天继续来解热气球。先将纸对折，把外形画出来。这个外形呢，画的尽量的圆一些，方便我们解里面的斑花。这里是个月牙，这里是热气球的篮子。这就装饰一下吧，这个月牙是需要剪掉的。这里是需要剪掉的地方。那么没有标画阴阳的地方呢，就是需要保留的。中间的这个花，我们需要把外轮廓剪完之后再继续完成，请见下一个视频。